大家好，我是三哥，今天来到内湖的基隆河畔，这边应该是彩虹棒球场附近。然后这段路我们就往前走看看，看哪个地方可以下去的点，通常都在那个出水口那边。好，我们就往前走看看吧。对。 到第一个点了，哇，蛮多雨的，规定的吼。一个跟短虫先来，哦，我的必备武器就用软虫，哦。有用。 沉一下，确定摇，要不然那个都是8道比较多。8道吗？哦。 还有希望，lucky。哇！应该是8道的 ，lucky， 好，谢谢。哦，太垃圾，这个8道的。 我靠！他这俩达到这个。
八条。鱼太多的，都是8道的。应该要做较起来了。出现，好像又8道啊，掉脱钩。哦，冲啊！好，脱钩。真的是一下竿都会中，来，正吃哦，这是正吃哦，哇，超大，好线，好，脱钩，来。这只真的超大，看到？哦，就中了！哇！好像傍晚的时候，现在都正吃啊！我来起来！我靠！哇，超大的，脱钩！我靠！真的有够大，哦！
今天就这样结束了。今天就来这边基隆河的内湖这一段，然后小狗狗不错啊，就来这边玩一下。好了，记得哦，喜欢我影片，记得按订阅、分享，然后按个赞，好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喽，拜拜。